恩典365，365天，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面。在尼西米的身上，我们真的可以有很多很宝贵的学习。我一直觉得他是一个很棒的榜样。什么样的榜样？领袖的榜样。他有很好的规划，他 很落实的去观察，以至于他不是一个不进入状况的领袖，乱发号司令。他进入状况，他在该说话的时候说话，该勇敢的时候勇敢，该倚靠神的时候一点都不冒进。他有很多的榜样，而这些榜样呢，在他的生命当中带出属灵的影响力。你也被放在一个领袖的位置上吗？你觉得他们都不听我的，要不要回过头来，先从自己的榜样开始？不是只是一个发号司令的人，是一个带出榜样的人。领袖是什么？是有人跟才叫领袖。可是别人跟什么呢？跟你的号令吗？还是跟你的榜样呢？我读给你听，在这一段经文当中，他说这样，尼西米说，我和我弟兄仆人并跟从我的护兵都不脱衣服，出去打水也带兵器。换句话说，他叫大家不要回家，守在耶路撒冷这里守护，尤其是晚上没有什么下班时间，晚上留在耶路撒冷里面继续在这里看守，免得白天的建造敌人趁着黑夜到我们中间来，把我的建造都给拆毁掉了。所以他叫别人没有下班时间，他叫别人不可以回家去休息，他自己先做榜样。他说，我和我的弟兄、我的仆人跟从我的护兵都不脱衣服，我连睡觉都不脱衣服。为什么？随时备战，随时。他就是一个自己的榜样，以至于呢，就连出去打水也带兵器。他就是一个随时警醒的一个榜样。怎么要求别人？你的要求能不能够带出影响力？其实最真实的关键就是那个被我要求的人在我的身上看不看得见榜样。如果我要求弟兄姊妹每天都要读圣经，我自己读不读呢？我要求弟兄姊妹一天花一个小时的时间祷告，我自己是不是一个祷告的人呢？只有榜样能够带出最真实的影响力。如果你也正在抱怨，好像他们都不听我的，我叫不动他们，我没有办法改变他们，不忙着改变他们，先从我们改变自己开始吧。我去做那些我觉得该做的事，当你开始做，奉主名祝福你，上帝会把那些和你有同样领受的人带到你的身边，他们会跟上去，你自然会有同工。祝福你成为一个蛮有影响力有榜样的领袖。